亲爱的主耶稣，还用是我那个可爱的阿公，我是你最疼爱的一诺。我以为你会保佑我们这家，每天都可以吃得饱饱，睡得好好。可是，一诺，哪有钥匙？马古卡奈，我要挑时间去登记。你跟小美吗？要杀猪了？没比了，得马苏古乔。你刚刚讲那么大声，其实我都已经听懂了。你在酒醉哦，哈哈。你为什么不跟我讲？酒鬼的心哦，都很软。他说你怀孕了，这怎么说？有手拉黑。哇，有我啦！怀孕，大肚子。是不是我腿还硬了？你们到底谁怀孕？才一诺。不急，那个明天还有时间做啊。你一定是大拇指了。